我们要介绍的是C3这一个电影，然后要介绍的是C3的ISA。那上个礼拜我已经跟各位报告过，这个什么叫做ISA？ISA 叫 Instruction Set Architecture。那什么叫 Instruction Set？ 就这一个 LC3，它可以你可以用的指令集，可以用的指令集。 那 architecture 就是我们的，就是我们的建筑图一样。所以你看到这三个字的话，你就知道说，你不会去接触到建筑电路。为什么？因为这个是设计建筑图。就跟我们在盖一栋大楼，你看到一张建筑图一样。所以你不会去管说啊，这建筑电路怎么流啊，电压怎么样，不会。但是你会知道说，哎。 哪里是第一层楼，哪里是地下室，对不对？哪里是楼梯，哪里是干嘛？假如你要进去这一间房间的话，你要从哪里进去？哪里要进去大门，你要从哪一个哪里进去？哪里阳台在哪里？等等，厨房在哪里？所以你都知道。只是你不知道说到底这个东西是怎么盖的，比如说钢筋、水泥啊，多少比多少啦，对不对？这石头多少比多少混合在一起啊？这些东西你不知道。 那所以我们的这一个LC3的Instruction Set Architecture，就跟我们的建大楼的建筑图一样。就是它让你知道说，你假如要写这个程式，让这一个 LC3这个电脑去执行的话，那你要知道一些什么东西？你要知道哪一些东西？但是你不需要知道说电流跟电压是怎么样的，它会产生什么样的电流，什么样的电压。 因为那个跟你去叫电脑工作，那没有关系。所以我们知道这个 ISA 就是你要让电脑写程式去给电脑的话，你要知道哪些东西，你才可以去写这些程式。那你要知道的东西，这个 ISA 包括什么？包括我们上次跟各位讲的 memory organization。这个 memory 到底它的结构是怎么样？对不对？ 然后你怎么样去呼叫一个 memory 的一个 location 里面的指出来？换句话说，你去决定那个位置。所以这个 memory 所以我们要知道它的 address space， 要知道它的 addressability。 所谓 address space 是放你们多少 memory 的地方，对？有多大的 memory 可以用？ 那所以说，贝里说，每一个 location 到底我可以有多少个 bit 抓出来然后存进去？这个当然跟你写程式有关了。对，比如说我现在存一笔资料，到底一个 location 可以存一个整数还是两个整数？等等等等，我们当然要知道。所以这个，所以贝里我们要知道。那所以贝里你要知道，到底这个整数贝里多大？所以你要多少个？ 这个地址的 bit， 你要多少个 bit 给他，才能决定那个位置。比如说，假如你只有256个空间，那你只要8个 bit， 对不对？你要去抓一个 address， 一个 location 的资料，就是要给他8个 bit 的地址线就好，对不对？但是假如你是1024个位置，那个空间，你就要给他10个 bit 的地址线。所以这个就跟你的。 写程式有关系，你不要抓这个1024的空间，对不对？结果呢，你是给他8个 bit， 那当然有些地方不够，所以这两个就是你在写程式的时候你一定要知道。那当然，我们这边指的写程式和程式，是你用这一个 LC3的机器语言写的程式，不是用 C++。C++的话，你不需要去知道它的 address space 多少。 你也不需要知道它的准确率是多少，你不需要知道，只要 compiler 知道。所以我们这边指的是你用机器语言，不是用高阶语言。那所以你要知道这个 memory 它的结构是什么，大小啊，然后你要知道 register set， 就是多少个 register 你可以用。
好像我们这个等一下会提到爬点到爬起，会有方式，就是在有方式。那这个假如你用高阶语言写的话，你也不需要知道这个。啊 ，compiler 知道的 ，compiler 会他会帮你安排这些 register 的使用，所以你不需要知道。好，再过来呢 ，instruction set， 你要知道 OP code 有哪些 OP code， 啊，它可以做哪些事情，对不对？加法，在我们有个 C 3的话，对不对？我们只能做加法、做 and、做 not 这三种动作。啊，就是做这一个执行运算的时候做这三种。好，那你还要知道说它可以做哪些工作，可以做资料的移动，对不对？啊，你知道移过来资料，移过来移过去这样，啊，所以你要能够做资料的移动。那我们 LC3 呢，有一些资料移动的使用，可以让你从记忆体把资料读进来，啊，读到哪里？读到这里。然后也可以让你把资料从 register 储存到记忆体里面去，对不对？好，所以我们需要这一些，这一个 OP code 这些这个。动作可以直接动作的这些指令，然后再来一个，我们需要做控制，做 control 用，比较那个跳，对，啊，能够决定那些事情，能够跳跃做跳跃的动作，然后再来呢 ，duration mode， 就你要有一些定值法，就我们要去抓记忆体里面的资料，那我们是地址的决定，有提供几种方法。啊，这个核心章提供几种方法，啊，所以你要都要熟悉。啊，这一些定值方法，它在某一种场合，它可能适用某一种定值方法。啊，那你这个写程式的人在这办法。啊，好，所以基本上我们 ISA 包含基本的这三种。好，那这个我们上个礼拜提到过了，这边是怎么样，这边是怎么样，还有 ISA 到哪里？那这些都是你在写程式哦，你可以去存取它的。刚才我可以去存，把东西存在这个 RM 到 R7， 我也可以把东西从这 RM 到 R7 移到 memory 去。所以这个我在指定里面，这个程式设计师是可以指定它的。我要哪一个 register？ 啊，但是还有很多其他的 register， 程式设计师是不能去。修改去存或去取，所以你在你的指令里面你不能去说我要改这些 register 的资料，不行。那比如说 PC program counter， 这也是一个 register 啊。然后在 condition code 就是 NP 还有这个 NP 还有 Z 啊，这三个 bit 的 register 啊。当然还有其他 register， 比如说 IR 啊 instruction register，这些呢，这些 register 你都不能去在你的指令里面说，我把我的请你把我的 IR register 的值全部清掉，没有这个指令给你查，哦，或者你说，请你把我的 PC program counter 里面的值全部改成一，不行，你不能这样，不能直接下这种指令，或者你说，请你把这个 condition code P 这个 bit 直接改成零，也不行。那你会说那不行，那这些值我都不能去改，那这些register怎么用？它有用，它的值也可以改，但是不是你下命令叫它改，而是你在执行动作的时候的副产品。就是我们说叫做 side effect， 就是它的副产品。你执行一个指令，假如说这个指令出来的结果是正的。那么这个电脑呢，自动会把那个 condition code 里面那个 P bit 自动设为一，你不要告诉他，他自己会做。但是假如你直接出来结果是零，比如你叫他说你要把我改成 P 那个 bit 要改成一，做不到，那个做不到，他完全是看你执行的结果，而不是你叫他改成什么就改成什么。那你只要假如执行的结果是正的，你要叫他说你把我改成负的，也做不到。好，因为那个东西它自动完全看你执行的结果，完全是在你的控制。像 program counter 也是，完全看你的这一个，比如说你要直接要做跳跃的动作，或者叫做什么动作，
花，那做完那个动作的副产品，它就会去修改，这个电脑自动会去修改这个 PC。哦，我刚刚请你们要忍耐，我觉得我要忍耐。哦，因为我觉得我很热，哦，它自动会去改这个 PC 或者是它。哦，但是以刷新科技的也是，哎呀。啊，你不能叫他说下一个指令，全部把我的按压全部去位了，他一点都做不到。但是呢，当我们在读指令的时候，啊，他在执行那个一个一个的指令，对，他在做那个 instruction fetch 的动作，自然那个指令呢，就会被读到这个 IR 里面去。你叫他说，哎，你这个指令不要读到 IR 去，也做不到，哦。这个电脑设计的就是这样，啊，它就会把我现在要执行的指令从记忆体里面把它搬出来，啊，放在 IR， 不，你说我不放也不行，啊，所有这一些 register， 这事实上它也是存在这个电脑，但是就是你这个程式设计师，你没有办法去教他说，哎，我到现在要干嘛就干嘛，没办法，它有它一定的程序，这电脑已经设定好。好，这我们叫做 hardwire。这里程式设计师不能按照你的自由意志去改。这个电脑在设计的时候已经就是硬邦邦的，就是它是按照一定的程序在做。哦，有点像 SOP， 哦，就是标准程序。它的标准程序在做，所以你不能说程式设计师高兴要改怎么样改就随你怎么改。但是 R0 到 R7。你刚刚现在怎么改？你怎么改？哦，他完全听你的。那你说他讲的我错了，错了活该啊，是不是？他完全听你的。哦，那错了是你错了，程式设计师错了，跟我电脑没关系。好，所以 R0 到 R7 是我的程式设计师的自由意志。我现在要让他连，我就可以让他改。对，我让他的意义，他就可以让他全部都听。好，好，这叫做。然后 OP code 我们刚刚跟各位讲过，就是说。我们总共有这个，你可以做这个算术运算或者逻辑运算。好，啊，所以我们的这一个 OP code 叫做 OP code 叫做OP 运算码，你们翻成这样。好，中文翻作运算码。好，好，那。这个你我是很少看中文的，所以这个我不晓得它真正是不是标准的翻译，啊，所以可能每一本中文翻译书翻的都不一样，我也不知道啊。它但是英文是标准的，每一本书都是写 OP code。好，那我们这 LC3 的那 OP code 有这三种，有一种是叫做 operate instruction， 啊，那 operate 就是你可以这个做运算或者执行。好，所以做算术跟逻辑的运算 ADD,AND 那个东西。好，那这三个那每一个比如 ADD 跟 OP code 的时候，这个 OP code 的不是 ADD,AND,NOD 哦，这是它的代号，就我要做 ADD 的动作，做 AND 的动作，做 NOD 的动作。但是这个真正的 OP code 的不是这三个，这些英文字是这个，比如100。啊，这个叫 OP code， 100，啊，就好像我们的邮递七号，就是我们这边是804，啊，所以804就是我们的 code， 啊 ，I code 叫 zip code，ZIPCOD， 啊，所以以后你给他寄件给国外的话，他就叫你写 zip code， 啊，可以寄到美国加州，在美国加州某一个地方，他应该没有他的邮递区，啊，那个就叫 zip code。ZIP， 哦，那就是我们的邮递区号，对，804424，我们的804824。那这个1001就是 NOD 的 OP code， 那只是我们假如讲1001，我们大家都不晓得，对不对？就好像这个某一个编号，不晓得这个编号到底是谁，啊，就好像里面的谁号，对不对？我讲这97008823，啊，大家都不知道。不知道是谁，搞不好那一个编号那个人你不晓得知道他是这个编号，因为你跟他们也不太记这个你的这个
接着这个号码是什么、哦、所以我就取一个名字、哦、比如说是这个我找到我认识的名字的话、哦、比如说洗碗针，对哈、哦、好，比如洗碗针、哦、啊他这个名字我就比较好记，但是他只要告诉我型号才有就行了、哦、所以型号是他的 OP code，然后这洗碗针就相当于我们这个编号，好，那所以我们这个 OP code 啊，总共有15种，那在做算出跟逻辑运算的就1、2、3、4、5，然后就只是它的代号。事实上，这个以后你假如中文翻译，它会翻译到注意嘛，注意。好，我知道我以前看过有人这样讲，就帮助你记忆的嘛，所以 ADD AND NOG 叫做注意。好，那英文叫做 remind， 你讲一下 remind。哦 ，remind， 啊，这个 M 不发音，前面这个 M 不发音 ，MEMOND，remind。好，那刚刚的这个，比如 ADD， 好。这是很好玩，对不对？注意嘛，你以为说是注意，哎，大家注意的注意，啊、哦，不是这个注意的，是帮助记忆的，所以帮助你把这个指令啊记起来，啊、哦，这是 ADD， 我们叫你妈的。那然后刚刚我们像比如说1001这种东西，就是真的就是扣，啊、哦，好，那所以有这三种，这做这个。算术跟逻辑运算，然后有1、2、3、4、5、6、7这7种是做 data 目的，所以做资料移来移去，啊，可以让你去做资料移来移去的工作。好，再来就是 control， 让你做控制，这个1、2、3、4、5这5种，啊，可以让你做跳跃，或者做啊，假如这个大一点该怎么办，小一点该怎么办，怎么办，小一点该怎么办，啊，好，那。通常我们在做这一些执行这些指令的时候，啊，通常这三个 bit 就我们刚刚讲的 condition code， 1、2、3 ，condition code 里面什么叫 condition？ 就条件 ，condition 就是我们说的条件，啊，所以 condition code 是条件码，所以这三个 bit 我们叫做条件码。为什么叫条件码？因为它的值呢是有条件的。你要把这个值设为一，又设为零，它是根据条件来的。就假如你这个 ADD 啊，或者 AND 又等等，还有其他，等一下我们会说，它算出来的结果，假如大一点，那这个值会被设为一。啊，不是有条件，你那算出来的结果是大一点，这个条件设为一。假如算出来的结果没有大一点，这一个不会被设为一，所以它是有条件，所以它叫做 condition code。好、哦，所以你要记这些东西的时候，你要知道它为什么取这个名字。哦，那肯定性扣就是这三个。那为什么这三个？因为它是根据算出来的结果，有条件，在那种条件之下，它才会被设立，否则它不会被设立。啊，好，所以是 OP 扣的，那 data type， 那我们 LD 3我们就16个 bit 的整数，我们要。做的东西都是16个 bit 的 truth table， 所以你在写这个指令的时候，假如你有牵涉到整数，你一定要先把它画成 truth table， 然后才可以写进去，写在那个指令上。好，在 addressing mode， 我们总共有这么多种，1、2、3、4，啊，这么多种定值法，然后可以让你去决定，啊，你要抓的那个资料的位置到底是。啊，那每一个我都会跟各位讲为什么取这个名字。啊，那 addressing 就是这个是动词哦，所以叫 address 加 i， 所以决定位置的模式。啊，我们决定怎么样去决定那个位置，就是决定位置的模式，这个是加 i 一个变成什么？啊，所以决定位置如何决定位置的这个模式，哎，我们总共有5种。啊，好。来，那我们一个一个来介绍这个指令，一个一个来介绍。第一类就是我们刚刚讲 operation， 那它只提供这三个 and 跟 at 跟 not。 那这
这个 add 跟 end 跟 map 呢，它基本上要做什么事？就是在做把这一个某一个 register 里或者某两个 register 里面的资料，把它读出来，然后把它做加啊，或者做 end 或者做 not 的动作，然后做完的结果再把它放回去某一个 register。 是吧？所以它基本的动作是这样。啊，当然有一些变化，啊，有一些变化，但它基本上就是在做这个，啊，就是我把 register 里面的资料读出来，做一些运算，运算以后再把结果放回去某一个 register。 好，那所以我们就要看看说它到底是什么，每一个指标到底是什么。那我们上个礼拜我根本基本上有介绍两三个啊，那第一个最简单的就是 not。这一个算是好，那它的注意码这个 mnemonic 就是 NOC， 然后它 OV code 是100，这样好，然后它这个指令呢，因为我们说我们这个每一个这一个 register 的大小是16个bit，所以它的每一个指令也是16个bit。 为什么？因为它放在 IR 里面，对吧？你这个指令从读进来以后，就要放在 IR 里面，啊，然后在读进来之前，它是放在记忆体里面。那我们说记忆体每一个记忆体的大小是16个bit，IR 是16个bit，所以每一个 instruction 的长度也是16个bit。好，那前面这4个bit 的就是注意码，你看，这个 OV code。好，然后再来下面这3个bit，就是。这个，指定我计算出来的结果要放到哪一个 register， 这就是 DSD destination， 啊 ，destination 的数字 ，DSD， 对，目标目的，啊，就是我们计算出来的结果，我到底要把它放到哪里，啊。所以这里就是指定那个放到哪里去的那一个 register。 好，然后这里是 SRC， SRC 就是 source， SRC 啊 source 就是什么来源端啊，所以来源就我这一个 NOT 我要处理的那个资料是从哪里抓出来，那个来源是从哪里，所以这3个bit就是指定那个来源的那个 register是哪一个？好，那各位看哦，这个每个是不是都3个bit？所以这个是指定我要哪个 register， 因为我们刚好 register 有8个，对不对？ register 有 R0 到 R8， 还有 R7， 所以总共是不是有8个？那 R0 分的 register 我们就叫做编号点。那既然有8个 register， 是不是3个bit 就足够去让我们指定是哪个 register？对不对？因为2的3次方是刚好8。好，所以假如你用000，就代表我要的是 R0 这个 register。好，那001代表我要 R1 这个 register， 等等之类的，对吧？这个代表我要 R7 这个 register。好，那所以你看每一个栏位只要3个bit的 register。好，那这里要注意哦，是我们的资料的来源从哪一个 register 来的，而不是说我要的资料，我要处理的资料就是这3个bit 的资料，不是。啊，这3个bit 是指定说我那个资料从哪一个 register 来的。所以那个资料是几个 bit？ 16个bit。所以你要处理的资料是16个bit， 对不对？因为每一个 register 里面是放16个bit。资料，对，所以你不要把它看成说啊，我要处理的资料就是3个bit的资料，不是，这3个bit的是指定我们说我们要处理的资料是从哪一个 register 把它抓出来，也就是说它原来是存在哪一个 register 里面，我要处理的就是那个 register 里面那些资料，所以我现在要从那个 register 把它抓出来，把资料抓出来。16个bit，这16个bit 我把它处理，根据什么处理？根
跟进前面的就是 OP code， 然后处理完。那处理完你是不是还是得到16个 bit 的资料，对不对？这16个 bit 的资料干嘛？放回去哪里？放回去这个 DS。就这个 register 只是我说是哪个 register， 那我就把那16个 bit 的资料把它放回去这个 register， 也就储存在这个 register。OK 吗？哦，好，所以它基本上它后面这六个 bit 都是一。好，这个不能改，就是它一件都是一。那这个我们叫做 NOT 的这个指令，这个指令长得就是这样。那我们这个使用者，程式设计师，你唯一能改，就这个指令，你唯一能改的是什么？是不是六个指令？对不对？其他的，只要你要用到这个指令，哇，这四个 bit 固定，好，这是1001，那这六个 bit 也固定，通通都是一。所以你唯一能够行使你的自由意志，只有这三个 bit 跟这三个。哦，你可以说，哎，我要把 register 零的资料把它做null，null完了以后储存到 register 七，哎，随便你。好，这三个 bit 这三个 bit 你都可以随便你做。所以你总共有几种，你的自由度有多大？8×8，64。对不对？你可以做64种组合，对不对？啊，这边8个 register 随便你写的，看你要哪个 register。这边也是8个 register 随便你写的，看你要写哪个 register。所以你总共有64种组合，你可以写这个 NOD。对。好，那除此之外，你不能去改这个，你不能去改这个东西，这样 OK 吗？好，所以比如说我们现在举个例子，比如我们说，哎，我 SRC 这边啊。哦啊，比如说我们现在我们写一个指令叫1001，然后001010，然后1111，这样。好，这个一看到1001，我们就知道在做嘛，对不对？然后这边621都不对，所以你也不能打。好，我们唯一能够改的就是这六个 bit， 这三个，那这三个是 SRC， 对，这三个是 DS。好，那假设我现在 R0， 这个 R1、R2、R3 等等，到 R7。假设我现在这里面的资料啊，这里面的资料全部都是零，然后这资料是全部都是哦，16个 bit， 所以我们用16 bit 啊表示，因为这个全部都是在执行这个指令之前，假设我们8个 register 里面的资料全部都是零，那我现在问你说，执行完这个指令以后。这个 R0 到 R7 里面的内容会变成什么样，对不对？好，那你就根据这一个哦，我现在做的是 NOT 的动作，我用1001，然后我的 SRC 来源的 register 是010，那010是2，所以我的资料从 R2 装出来，哦 ，R2 在这里，那 R2 的资料装出来是不是通通这里16个0？那16个0你把它做 NOT， 是不是变成16个1？对不对？这边16个1，就是这边。哦，因为我们刚好，它是 SRC 写的比较大。好，我们现在改一下，11点，就是没有。哦，配合到这个，这样。然后整个边写是一，这样。好，所以我们现在 SRC 是6，对不对？6在这边。那这个 SRC 6。还有，这都是零。啊，这里面现在有16个 bit 的零在这里，所以他就把这个 R6 里面的16个 bit 读出来，这个数字。好，读出来就读到 A 和 U 里面。那 A 和 U 里面呢，就有一个 NOT 的这一个限制电路，他就把每一个 bit 把它做 NOT。
零变一，一变零，所以这时候是不是十六跟一是同样数？对不对？这数到这里。好，那第二步呢？它就把这十六个一，把它写回去哪里？变成内显示零零零零，所以就写到 R 一这里。啊，所以第二步，它会把这个闸门打开，这个 R 一的这里有一个闸门，就把它打开。那所以这个十六个一就见到这一个 R 一，所以两步就可以把这个 R 一里面的内容。就变成全部都是一，这样 OK 吗？所以在执行这个指令之前哦，我们 R 零到 R 七里面的内容，啊，这八这个里面的资料通通都是零哦。但是当我执行完这个指令以后，这 R 一就会变成一十六个一，那其他这七个都是里面的内容还是都是零。这样 OK 吗？好，那当我这个 NAT 的这一个电子电路，把 R 六全部都是零，把它全部变成十六个一出现在这里。事实上，这十六个一都在这一个 R 零到 R 七这八个 register 加的，都到这个八个这个。八个家庭的门分割，好，那只是那个我们的 control unit 会发一个信号说，哎，如果第 R 一这一家打开大门，让这十六个一进去，那其他的这 register 这 R 零、R 二到 R 七这七个 register 这大门都没有，所以这十六个一就进不去其他的 register， 听得懂吗？对不对？就好像很多人在。都在这个每一都在这个座位的这个寝室前面排队，好，那就看哪一家寝室要打开门，那你那个人才进得去，对不对？啊，只要我通通不打开门，你其实在外面排队也没有用，啊，所以相当于就是这样，啊，那这一个门要怎么设计？怎样设计让它打开，不让它打开？哦，各位以后电子学就行了，这就是所谓的电子开关，啊。那你就可以，你会学到怎么样去把它打开，怎么样去打开。好，好，所以基本上这个大的就是做这个动作，这样 OK 吗？好，再来我们再看看 ADD。那 ADD 呢，它的这一个 mnemonic 就注意码就叫 ADD， 然后 OB code 是0001。好，那这个 ADD 呢？哦，等一下，我们再稍微补充一下。所以刚刚这个 NOT， 你看。我们的资料是从哪里来？是从 register 来，对不对？有一句我们这个例是从 R6 了。那所以这一个电子，就你决定的这个位置，它的位置在哪里？在 R， 这个在这三个 bit 里面。所以我们称这种电子法叫做 register， 电子，对呀。我们刚刚说 address mode 这五种，对不对？啊，这一种叫 register， 啊，就是我利用三个 bit 去知道说到底我的资料从哪一个 register 来，或者我现在我的资料要储存到哪一个 register 去，利用三个 bit 去决定零到七的这八个数里面的一个数，这种方法我们叫做 register， 那为什么？因为它的资料都在 register， 所以我们叫做 register。OK 啊，好，那 ADD 呢，跟 AND， 好，这两组指令，它都有两种这个电子。第一种呢就是 register， 好，那我们先介绍 register 的电子 ，register 这挂号就代表它的 trace mode 是 register 的 mode， 那就是前面这四个 bit 的一样。是属于 OB code， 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变，第五个变，是说明我到底其中的某一个运算点是从哪里。好，那我们先介绍这个 ADD， 那后面这三个变，11到9这三个变，就代表说
我加出来的结果要把它放回到哪一个 register， 所以这三个 bit， 所以这个也是 register， 对不对？啊 ，register mode， 再来这三个 bit， 就代表说，哎，我的被加速是要从哪一个 register 放入？好，所以这三个 bit 就够了。那这个也是 register mode， 啊，好，然后这两个连。四跟三这两个变，一定要是，啊，这个五这个变的是零，这个零代表什么？代表说我第二个运算也，也就是加速，也是从 register 的，啊，这个 register 在零跟一跟二这三个，好，啊，所以我们就把这三个变的里面的内容抓出来，跟这三个变里面的内容抓出来，这 register 内容抓出来，把它加出来，加怎么样？SRC 的这边这个 register 内容抓出来 ，SRC 二好，这个内容抓出来，然后把它做交法，到 ALU 因为跟交法器做交，它那个交法器长得就跟我们上次跟各位报的交法一样，好，它、啊、加出来的结果是不是也是等于16个 bit？ 啊，16个 bit 跟16个 bit 相加还是16个 bit？ 这16个 bit 一样哦，可以到这 R0 到 R7。的家门口，在那边闲逛，好，做完了以后就在大家的门口闲逛，然后呢，就只有那个 control unit 它根据这个 DSP 这三个 bit， 它就知道说哦，它要放到哪一个 register 去，那它就打开那个 DSP 这个 register 的 port， 让这个加出来结果储存在这一个，而不是储存在这一个。OK， 好，所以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一个 instruction， 啊，是0001，是0001这样，然后呢，这边是000，啊，然后这边是001，或者是配合一下。然后 DSP 是01，这样。好，所以这个指令告诉我们什么？说前面一把，啊，这时候我们就有三个 register， 啊，然后这里是 SRC1， 这里是 SRC2。那前面一把 R6， 就一零这个六，对不对？请你把 R6 里面的内容跟 R0 里面的内容抓出来，然后做相加，加出来结果请你放到 R2 01上，请你放到 R2 这个位置，要不要看到这就是这个，好，请你把R1 哎不，那个 SRC1 就是六 ，R6 跟 SRC2 000，啊，就是 R0 里面资料抓出来，所以 R6 跟 R0 里面的资料抓出来，相加，加出来结果乘以范围 R2， 啊，所以假如说我们刚刚开始。假设我们刚开始里面的资料是这样，啊 ，SRC1 是一，这样，啊，一，全部都是一，然后呢 ，SRC， 我们的 SRC1 是，啊 ，SRC1 是六 R6， 这 R6 全部都是零，对不对？十六个零，然后 SRC2 是零零零零，啊，零。那 R0 也是0000，所以他就把这十六个 bit 的零跟 R6 这十六个 bit 的零通通抓住了，那加起来还是十六个零，对不对？然后把这十六个零把它放回去哪里？放回 DSP R2。好，然后这个假设我们这个刚开始 R2， 假设我们刚开始 R2， 不要零零零，
刚开始好像是。那这时候你做完这个动作，好，把 R6 跟 R6 跟 R0 这个资料加起来， R6 跟 R0 的资料加起来16个人，对，结果再把它放回去 R2， 所以这时候 R 就是执行完这指令以后 ，R 就等于放回去。对，因为你这两个位置的连跟连在还是连，其他资料就是放回去。啊，这个叫做 ATD， 它是什么？那 AND 呢，也是一样。啊，不管是 ATD 还是 AND， 它做法都是一样，唯一的差别在哪里？差的 AND 是怎样？把这两个 register 的内容抓出来以后，做 AND 的动作 ，AND 出来的结果要放回去 DSR。所以唯一不一样的就是。前面的这一个 OP code， 就你要做的动作不一样，好，但是中间的这一个过程都一样，这两边的内容抓出来，然后做 end， 每一个 bit 跟每一个 bit 做 end， 来，所以这16个 bit 跟这16个 bit 做 end 出来结果是16个 bit， 好，那出来结果把这个结果放到 DST 就是，好，好，这个是。register mode， 好，再来 immediate mode， immediate mode 就是第五个 bit 是一，那这个跟前面都一样，就只有差别在差别的 src 2，就是你第二个运算源就从那里。我们刚刚第一个运算源再放在这边嘛，好，刚刚跟刚刚一样，第一个运算源在这里，第六个 bit 到第八个，来。那、啊、就这一个，假如我现在第五个 bit 让它是一哦，那、啊、它第二个运算源就从这个 instruction 本身的，所以我们叫做 immediate， 什么叫 immediate？ 立即马上，对不对？啊，那换句话说，我第二个运算源立即也是马上就在我这个 instruction 之内，所以你不用再去别的地方了。啊，啊，所以就叫 immediate， 就是马上就在这里。立即就在这里啊，这或者是 immediate 里很快啊，这很多问题啊。那、啊、不管怎么样，就是这个意思，就是马上，你看你既然马上就在我这指令里面，就代表我把你抓出来就很快，对，好、啊、吗？就很快我就可以抓出这个第二个计算员，所以它就在我这指令里面，也就在我这个 instruction register 里面。对，好，那所以呢，这一个第二个运算源在哪里？在连到十这五个 bit， 所以你就把第一个运算源从这个第一个 SRC 一这个 register 就抓出来，然后第二个运算源在再连到四这五个 bit， 那这五个 bit 在连双 bit register 里面，这个指令原来都在这里面，在 IR 里面来。所以就把这五个 bit， 哎，它自动电子电路就会把这五个 bit 放到这边来。好，那你现在把这五个 bit 跟这16个 bit 加起来，不能加，一个五个 bit 一个16个 bit 怎么加，对不对？所以要先透过一个叫 sign extension， SEXT， 就 sign extension。什么叫 sign extension？ 就是我现在把五个 bit， 我就把它变成16个 bit。好，那变成16个 bit 怎么变？很简单，因为这五个 bit 哦是 two's coupling， 所以它有 sign bit。啊，就这一个 bit， 变成四，这是一个 sign bit。就假如它是一，就是代表是负。对，这是我们 two's coupling 的。啊，那所以你怎么样把这五个 bit 变成16个 bit？你就把第四这个 bit 数 copy 多少 ？copy 十一次，对不对 ？copy 十一次啊，那这样子就跟这五个 bit 合起来就成立了。好，他说经过这个三里分析，这边原来是五个 bit 哦，这边出来就16个 bit， 然后把这16个 bit 跟这16个 bit 加，这样出来结果一样，放在
就是那些的东西。OK 吗？好，那 AMD 也是一样，也是一样抓出来做商业分析。唯一不一样的就是说，它这边是送 AMD。好，然后再放大这边。那从这边你就可以看出来说，哎，你只要用这种方式来做的话，你第二个运算也最大只能多少？最大，最大是不是只能到正的？正的多少？对不对？那最小只能到负十六。所以你只要用这种 immediate mode， 用 ADD 跟 AD 用这种 immediate mode 的话，那么你第二个运算元的大小只能到介于负十六到正十五。那你假如说，啊，我要比这个大怎么办？那拍死你就不会用这种，你就只能用前面这个，因为这前面这两个模子引起你第二个运算元负十六到正，对不对？这样 OK 吗？啊，所以你要自己去取舍。就假如你的第二个运算元的大小是介于负十六到十五之间的话，那你可以用这种指令。因为这种直接比较快，那直接速度快多了，好，啊，但是它就是限制你只能这么大。那假如你超过这么大，你怎么办？那你知道，对，我就我们想空间换体时间，好，哎，那你就是把它放在位置的时间，但是它就是，好，我们休息一下，你再说。